此前 BBC 制作了一部有关于恐龙灭绝的纪录片，名为《恐龙最后一日》，它向人们展示了恐龙灭亡那天所发生的真实故事。而在墨西哥深海岩石样本揭示了地球可怕的毁灭过程以后，所有人都为之震惊。那么，恐龙灭亡的那一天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呢？深海岩石样本又是如何体现灭绝之日的残酷呢？恐龙作为上一任世界霸主，一直都是人类想要认识甚至复活的对象。对于这些家伙，我们有太多的好奇了。他们本来是在历史中生代时期当中最具优势、发展最好的脊椎动物，最早出现于三叠纪时期，在侏罗纪和白垩纪当中成为了称霸地球的存在。根据资料来看，恐龙支配陆地生态系统的时间曾一度长达1亿4000万年，也有说法认为是1亿6000万年。若是仅从时间跨度上与之对比，那么人类当霸主的时间确实是太短了。不过，再完美的剧本也有落幕那一天。所以在地球上称王称霸的恐龙，最终也迎来了自己的灭绝之日。那本是再平凡不过的一天，恐龙们看着从地平线升起的太阳，开始了自己的觅食活动。可他们不知道的是，这种平静很快就会被打破，因为在宇宙中有一颗体型巨大的陨石正朝着地球奔来，它像是一颗巨大的核弹，准备给地球生态圈致命的一击。对于这颗陨石到底是来自哪里，个头又有多大，一直存在争议。但是单从人们发现的巨大陨石坑来看，这家伙就绝不是善茬。这个被人们认定成造成恐龙时代灾难的陨石坑，叫做希科苏勒伯陨石坑，也被译作奇须勒陨石坑或者契科苏勒伯陨石坑。它的位置在墨西哥的尤尤卡坦半岛。这个陨石坑整体是椭圆形的，平均直径达到了180公里左右。这个恐怖的规模使得它一经出现就引起了人们的关注。最初发现希科苏鲁伯陨石坑的人是地质学家格伦·彭菲尔德，他在上世纪70年代末期在此处从事石油勘探工作。在有了这个意外发现之后，更多的人曾前来这里考察，最终通过岩石同位素的相关研究证实，这个巨大陨石坑诞生于6500万年前，而那时正是恐龙生活的时代。人们猜测，这颗陨石的直径大约为12公里，重量超过2.5亿吨。它的来源应该是处于木星和火星之间的小行星带，由于个头非常大，在宇宙中的飞行速度也很快，所以这颗陨石撞击地球时速高达10万千米。根据估算，这场撞击产生的威力和210亿颗广岛原子弹爆炸的影响差不多，使其在接触到地表的瞬间就已经碎成渣了。当然，仅仅是通过撞击，并不足以让全球的恐龙都灭亡。在其撞击到陆地之后，产生的碎屑和灰尘便被抛射到了大气层当中，形成了遮天蔽日的景象。后来撞击产生的地震传递到了各个地方，海啸也随之出现。就这样，恐龙的美好生活彻底被打破了，它们四散奔逃，不明白发生了什么，也不知道这只是灭绝灾难的开始而已。值得一提的是，以上这些最初基本的是人们通过计算机模拟等方式做出的一些猜测，直到墨西哥深海岩石样本的出现，才算是真实的向人们复原了撞击灾难发生时的恐怖场景。由于这个陨石坑的年代非常久远，位于表面的一些证据都已经不足以说明问题了。在这种情况之下，德克萨斯大学的研究人员就尝试从地表向下钻探，钻了将近1600米，来获取整个事件的基本时间轴。而来自伦敦帝国理工学院的乔安娜·摩根教授，则是直接从希科苏鲁伯陨石坑入手，取得了陨石坑下1300米左右的岩芯。由于这个陨石坑本来就有一大半在水下，所以他们在钻探的时候，差不多是钻到了深海部位。这些从深海钻出来的岩石样本显示，其中有大量破碎和融化的岩石，它们的基本情况与巨大陨石撞击时产生的挤压和蒸发理论是一致的。从其变化的情况来看，在那颗巨大陨石击中地表之后，很快就将表面的岩石直接碾到了深部。撞击后产生的冲击波应该直接将附近的原始森林顷刻间夷为平移。住在那里的恐龙们当然也被炸成肉末了。当然，就像咱们在上文中提到的一样，陨石撞击只是灾难的开始罢了，它的后续影响才是恐龙最终走向灭绝的关键。首先，撞击到墨西哥引发了大规模的火灾和海啸，这里的恐龙算是第一批受害者。其次，在地震的传递影响下，大部分的火山开始喷发，它们将自己的火山灰和撞击产生的灰尘碎屑在大气层中融合，让阳光无法穿越大气层射向地表。这就导致地球上的气温不断下降，大批的植物因此死亡。在食物稀缺的情况下，存活的恐龙展开了激烈的厮杀。不过，哪怕它们很努力地想活着，苦于寒冷的气候和贫瘠的环境，最终还是被活活饿死了。根据资料来看，来自德国波茨坦气候影响研究所的伯格以1000亿吨的硫化物进行计算，
对过如此大量的硫化物，至少让全球降低了26度，并且有3到16年的时间，全球温度都处在冰点以下。由此可见，恐龙的灭绝从本质上来说就是一个过程，因为地球环境在遭遇陨石撞击之后发生了巨变。如果如今的人类重回恐龙灭亡那一天，经历他们所经历的事情，恐怕也会面临类似的结果。只不过相较于恐龙自始至终都是一头雾水，人类能够更快地理清当前局势，然后做出一些举措，想保住全人类无疑是不可能的。但是将部分人口转移到地下，甚至转移到其他星球，应该还是可以做到的。不过具体还是要看人类科技发展的程度。值得一提的是，还有一部分研究者认为，当时撞击地球的陨石可能不只有西克苏鲁博这一块，地球应该在短时间内遭到了多次撞击。虽然尚且不能够明确为什么在那个时期会有这么多个头恐怖的陨石盯上地球，但是他们连环攻击确实能够让恐龙陷入万劫不复之地。比如此前就有天文研究指出，当时撞击地球的多颗陨石是在1亿6000万年前分裂形成的。在这一批陨石当中，位于墨西哥尤卡坦半岛的这一颗体积最为惊人。假如说它是主因的话，那么剩下较小的陨石应该就是从犯了。总之，想揭开更多有关恐龙灭绝的真相，我们还需要找到更多的证据才行。